其他的事儿就不要找我了，这事儿我不会说出去的。你说好端端的一个孩子，怎么走在路上就能被蛇咬了呢？其他人都没事儿，偏偏就咬他。也没事，可怜的妈妈，不知道有多疼。算，算，算，哎，你别碰我。 不是，人全身都是麻的，我咳嗽，就像快要患上水一样。是我对不起你，连累了你。没事，这药谁跟谁啊？关键是要对症下药，就好像补偿不耐的人。 喝了普通牛奶会拉肚子，但是喝了西凉的灵木汤药就没事。我们下次对付黑蟒蛇，一定要用心好棍。我觉得人生就像个心电图，起起伏伏。你放心，等我干掉那张心眼的，一定会生龙活虎的了。 没事就好。阿姨，有一件事我要告诉你，你已经对不起我了，只是你要原谅我。当然了，你说吧。我藏了一个包裹。什么包裹？最后一个包裹，不过是昨晚才知道的，我把它藏在我们家后院的。 左手边的花坛里呢，你一定要去看。最后一个包裹，嗯，你为什么要藏？我觉得这件事情太复杂了，我不确定我们是不是还要再查下去。那个里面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没打开看。趁我爸妈都在这。 我们很快就可以回去，别担心，啊，没事啊。别哭，没事没事没事，你爸。我说别哭，没事啊。你先骗我的物流公司，又把我们全家胁迫到这里，你到底要干嘛？是，我要干什么你不知道是吧？帮我找到我要的东西，保你们全家平安。我连你要找什么我都不知道，我只是做物流的，我不是姓卯的。 你戏真好，我找什么你不知道是吗？我会平白无故把你们带到这儿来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沈先生，
您在做物流公司之前是做的什么行当？您心里比谁都清楚。这地方，您应该比我熟吧？ 之前就警告过你，这里十分危险，千万不要到这里来。你听我的话了吗？你胁迫我，用我的物流公司，物流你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现在你连累了我的家人。你女儿还那么年轻，你太残忍了吧！我如果不把你女儿请过来，你会乖乖听话吗？你真卑鄙！你这是让我全家来陪你一起送死！找不着东西。 我必须让你们陪我一起死，但如果找着东西，我保证安安全全送你们回家。爸爸，我们不会真的回不去了吧？别怕，没事，他是威胁我的。相信爸爸，我们很快就可以回去了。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别怕，宝宝，别怕，不要害怕，回来。 回来，别怕，回来！丹妮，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看到这段视频。我被绑架了，是个小谎言的人，他骗了我爸，把我们一家都带进了古铜井。古铜井真的太可怕了，后来他们有的人开始发病。 蛇钻进他们的身体，爸爸也病了，妈妈也病了，我们找到那个特别的人，那就是你，亚里。我已经出去了，他知道我们都病，把我们留在这，回流通道一个月之后才开。我觉得我应该活不到那个时候了。亚里，他们已经去了，他们一定会找到你的。 你爸爸好像跟这件事情也有关系，你要注意他的危险。你爸，喂，王叔叔，你最近有见到我爸吗？喂，李叔叔，你最后一次见到我爸是什么时候？喂，周伯，你最近有见到我爸吗？ 李醋，好哥，你在干嘛？你这是要跑路啊？你来干什么？还我来干什么？我要是不来，我知道你小子这么不讲义气啊！啊，害了苏万连累了我，现在自己想跑，我没有时间跟你解释了，来不及了，我就走了。哎，苏万还在医院躺着。 仓库的事儿没完，今天你不说清楚，别想走。我真的有事，我要去二山洞。哦，跑得够远的呀！你是不是一开始就想好要跑路，把这事儿推给我们呀？你说什么呢？发什么神经？你来干什么？仓库的老板说要收仓库，要我们今天把货全部搬走。那你就去巴恩啊，找我干什么？李醋。 你就是这么说话的，这样，你先帮我拖着，我真的有急事，我爸失踪了。这事儿是你搅出来的，现在仓库里一堆黑毛蛇，还有那墓里面还藏。你知道被发现了，这是多大的罪吗？要我摊着，我怎么摊？别说你爸失踪了，今儿你爸说死了，你也别给我站这儿。你再说一遍。 你爸才死了呢。
李叔，你个人渣，背信弃义的胆小鬼！是我人渣，行了吧？我也没有办法了呀，我爸他不见了。我都说了我会回来的，你就不能相信我吗？我们是兄弟啊，这点信任感都没有吗？我不够兄弟，仓库是我租的，要是真出了事儿，我跳进黄河都洗不清，我奶奶怎么办？是我不好，我不应该把你们卷进来，可是现在我也想不出办法了。连你都想不出办法了，我这破脑袋笑得出来吗？找一个搬啊！不能搬，这大白天的搬不是找抓吗？把行李摸我那么臭，搬到哪里去啊？我们绝对不可以让他们进仓库。